Hello，大家好，我是 Ivy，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是12月31号，2020年的最后一天。希望你的2021一切都顺利，也给那些在观看我视频的人最大的祝福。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的支持。继续昨天我做的2020年的总结，今天的总结是有关生活方式的改变。2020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永远都不会忘记的年份。因为疫情，我们很多时候都被困在家里。除了我昨天说的要学会和自己相处，读更多的书，对我来说，我也有很多生活方式的改变。我会分为以下几个方面来讲，一个是运动，一个是饮食，还有一个就是护肤，或者还有其他。首先要说的就是运动，运动一直是我生命中非常重要的一部分。但是可能一直到10年前，我快30岁的时候，才真正的系统的开始运动。之前运动只是我的一个爱好，比如说我很喜欢游泳，很喜欢打羽毛球，特别是我在新加坡生活的时候，游泳几乎是只要我有时间就会去游泳馆游泳。但是我从来没有说我是因为某种必须要锻炼啊，或者是这是我生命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而运动，而是10年前开始，也许是因为时间的原因。我是从4年前开始定下了一个每年要跑1000公里的这种目标，连续4年我都达到了，而今年更是破天荒的，我跑了1500公里。这对我自己来说是非常大的一个，怎么说？如果不是因为疫情，我的工作经常要到处出差，每周要跑30公里左右的这个计划，其实是很难完成的。但是因为疫情，就很有规律的把这个跑步全年的持续的进行下来，对自己能够跑到1500公里还是非常满足的。有很多人说，那你会不会接下来就把目标定到1500公里呢？我觉得不会。为什么呢？我觉得定一个要逼自己才能达到的目标，不如定一个你还是需要努力，但是不至于逼到自己那么痛苦而能达到的目标，对我来说更有实际的意义。如果有机会，我会讲我30多年生活都是没有什么目标的人。我一直都认为生活不一定非要有它很强的目标和意义，你就随着你自己的心情去做吧。但是我渐渐的也发现了，定到一个可以实现的目标，而冲着这个目标去走的时候，人是非常有满足感的。所以2021年我还是给自己定下要跑1000公里的目标。也是因为这场疫情，我居然在2020年没有去过一次 CrossFit。我是从2012年接触 CrossFit， 自从2012年开始，我一直算是 CrossFit 的忠实拥护者。无论是我生活在比利时巴黎、里昂，一直都有加入当地的CrossFit Gym。我甚至去到外地出差，也会偶尔去找有没有可以去的 CrossFit 的那种单独的一个训练，我可以去参加。可是今年因为疫情，我居然一次都没有去。我曾经以为我自己是没法自己在家锻炼的人，但是人到了某一个阶段都会被逼。反而我现在觉得，其实自己运动也有很强的动力。我基本上就是跟着我过去教练做的一些计划，或者是跟着油管的一些博主，我自己都能坚持下来。其实当怕老的心和懒惰的心在互相纠结时，对于我来说，怕老的心总是胜利了，所以我就有持续运动的动力。接下来我会不会再回到 CrossFit Gym 呢？再看吧，说不定还能省下一笔钱做其他自己想做的事情。今年还让我很惊讶的一件事情就是俯卧撑。我是在4月底的时候惊讶地发现自己的体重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便招呼了一帮朋友和我一起打卡每天100个俯卧撑。其实我也当时不知道是哪里来的这个念头，可能是看了油管上一些别人做100个俯卧撑30天的变化，让我有了这样做下去的动力。我觉得小时候经常是因为信息不对称，不管别人说了什么你就很相信。比如说我小时候就相信练习俯卧撑会让女生变得非常的健壮，实际上哪里会啊？我觉得这都是那些信息不对称，让这些不真实的信息让很多人耽误了锻炼。基本上也是在2012年开始 CrossFit 的时候，有开始接触俯卧撑，但是这一直都是我的软肋，我几乎是没法用脚趾做，所以我一直都是膝盖做，而且我手臂的用力方向也是不规范的。我的教练最开始的时候每次都要我手夹紧，不要把肌肉往外扩，但是他纠正了好多次之后也放弃了。其实每次我在做的时候，我都知道自己的动作不标准，而努力让自己做到标准，可是对我来说难度太大了，所以我也一直不认为自己能够真正做到
怎么说俯卧撑强人。如果现在看看我5月1号第一次做100个俯卧撑的时间，我居然整整用了35分钟。如果你再看我在5月4号和5月5号，因为是做了几天，你每天肌肉就更酸痛，我到5月4号居然42分钟做了100个。5月结束后，我们的打卡行动也就结束了，朋友们都停止了，但是我决定坚持下来，这一做就是做到了今天。是的，今天我做完100个俯卧撑的时间是4分32秒。是的，我近1个月的平均时间一般都是4分半到5分半。我是不是应该为自己这样的成绩而感到骄傲呢？我想我会一直坚持下去，也为以后有一个更健康的身体而努力。还有一个关于运动的就是拉筋。7月份的某一天，我突然决定要练习劈叉。如果我一直是一个筋很软，而且曾经有过劈叉经历的人，我觉得这都是正常的。可是我不是，我筋非常的硬，甚至在我小时候，就是那种5、6岁，当很多小女生都可以劈叉的时候，我都没法做到劈叉。我突然在自己快到40岁的年纪时候，决定练习劈叉。从7月底到现在，也已经5个月了。我必须要说，比起俯卧撑，我能看到的进步是非常小的。但是手掌扶地，头碰膝盖，对我来说现在已经是轻而易举的。我也不知道自己给自己定下的1年以内学习劈叉这个目标能不能实现，但是我想我会继续坚持下去。如果不行，我估计也不会逼自己太猛，我还是不让自己太辛苦。现在要讲的第二个就是关于饮食，我想说的就是生酮低碳，这应该是我今年最成功的生活方式。我是在5月份的时候尝试了1个月的生酮，在那1个月我真的是非常明显的感觉到我身体的改变，无论是新陈代谢的加快，以及体重的降低，尤其是皮肤上，我真的觉得我皮肤变得非常的稳定。再后来从9月份开始，我就真正开始了低碳生活。其实这样的生活方式，只用调整一点点的饮食习惯，就是很容易形成的。生活中的糖分真的是太多了，就是因为生酮低碳，我会特别的去看食品包装袋上的食品信息，真的是糖分无所不在，而且尤其是那些所谓的健康饮食，比如说我们说吃麦片啊，或者是有些低糖的酸奶，会觉得它很健康，可是你一看食品包装，那个糖分的含量简直是。所以因为我自己对生酮饮食的要求，我变成了很多时候都是自己准备自己的食物，这样你就可以控制你食物的原材料。很多人把生酮低碳当作是对美食的诀别，实际上根本就不是如此的。我们就拿甜品来说，你不用糖，你还有很多其他的自然糖分的替代品，比如说次鲜糖，英文叫erythritol。我也是为了做这期视频去查了一下它的中文名，它是一种天然发酵的糖分。还有就是甜菊糖，就 stevia， 在中国非常容易买到的罗汉果糖，也是一种糖的很好的替代品。你不需要承受血糖的升高，却一样可以享受甜品带给你的快乐。在和朋友的聚会当中，我带了2次用这些不是所谓真实的糖烤的甜品，一次是烤的杏仁饼干，一次是烤的南瓜派。居然没有人问我用的什么样的糖，他们根本就尝不出我用的自然糖和普通的用糖有什么样的区别。谁说烤面包、烤蛋糕就要用面粉？你可以用杏仁粉或者是椰子粉来替代，其实口感也没有觉得差很多。如果想找一个相对健康的饮食，我觉得生酮低碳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饮食习惯的第2个我要提到的是间歇性断食。你在网上随便搜就可以搜到很多间歇性断食带给身体的益处，我在这里就不多说了，毕竟我也不是一个专家。我想说说我的经历。我一直都认为自己是一个没有早餐就活不下来的人，从小到大我都是非常重视吃早餐的。刚开始间歇性断食的时候，我也是不吃晚餐，而集中饮食在早餐和中餐。但是我觉得晚上的时间还是很多的，尤其是现在都是在家办公，我觉得能够保留早上比较宝贵的时间，而挪用到晚上，这样的时间安排算是比较合理。所以我就开始调整间歇性断食的时间安排，我就开始不吃早餐。最开始的几天我也觉得非常的难受，可是大概不到1个礼拜，我就完全的可以适应不吃早餐的这种生活方式。其实早餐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重要。如果你在油管上搜，有很多医学博士就讲述曾经的那些不正确的所谓的专家意见，其中有一条就是说早餐是不能不吃的，不吃早餐容易发胖，不吃早餐容易对身体不好。实际上根本就不是如此。现在我不吃早餐也将近4个多月了，
我觉得我会一直持续这么下去。再对我饮食生活方式有很大重要改变的一个小工具就是空气烤箱。虽然我是11月份才买的，但是我的使用率几乎是天天。是的，你没有听错，天天。自从有了这个小玩意儿，我家的大烤箱用的几率非常的少。如果不是我要去朋友家要烤一个大的南瓜派，我估计我都不会用我的大烤箱。空气烤箱最大的优势对我来说就是速度快、节能，而且对有些特殊食物，比如说需要外壳很焦脆来说，它比大的烤箱要有效率的多。我就举一个例子，是我很喜欢用空气烤箱做的一道食物，就是炸鸡。是的，你没有听错，即使是生酮你也可以做炸鸡。你只需要把杏仁粉代替面粉，猪皮碎代替面包糠，它一样的可以外壳非常的焦脆，而且你用空气烤箱也减少了油脂的吸收。再说一次，生酮饮食不是说让你和美食绝缘，你只要选用好的替代品，你一样可以和以前一样享受你对美食的需求。最后我想说的就是关于护肤，通过这个频道应该也看到了我是一个护肤狂人，很爱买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而且你们不知道的是，我曾经是对贵妇品牌有很大的迷恋。我敢说，在过去的几年当中，我买的贵妇品牌是相当的多，不管是La Mer、La Parisienne， 还有 Vivant， 都是我曾经有尝试过的品牌。而从今年开始，英特网上有更多越来越让人信服的皮肤专家或者是生物专家，给大家传输如何保养皮肤的正确观念。其实很多那些所谓的贵妇品牌，他们是有一些有效的成分，但是他们也用了很多的香精和不必要的香味调剂，那些东西实际上会给皮肤带来一些不必要的可能引起过敏的潜在因素。而现在有很多很平价的品牌能够提供无香料、无酒精、对皮肤无负担的一些保养品。我相信那些非常喜欢贵妇品牌的人会说，他就是享受那些贵妇品牌带给他的那种体验。但是我想说，作为一个尊重科学的人来说，最后对皮肤没有起作用的还是成分。我没有说我自己就完全变成了一个成分党，但是至少来说，你可以更仔细的去挑选什么样的成分是对你的皮肤真正有用的。所以从今年开始，我尝试了很多不同的平价的品牌，而且你看我现在的皮肤状态也很稳定。但是如果你要问我还会不会继续买贵妇品牌，我想我偶尔还是会买一两件，因为毕竟用起来的那种体验感还是很好的。但是我会更多的体验很多不同皮肤科专家推荐的那些品牌。最后一个我想说对我生活方式有很大改变的就是这个 iPad。 你们也看到了，我做了一期关于如何学画画的视频。今年我大概画了100多幅画，我从来没想到在接近40岁的时候能够学会画画，并且很享受在创作画画中的这种乐趣。所以朋友们，不要总说自己老，而不去尝试一些你一直想接触的东西。中国不是有句老话吗？活到老学到老，真的是只有这样你才能一直保持年轻的心态。好啦，希望我今天说的对你的2021有一些启发。今天节目就到这里啦，谢谢你的收看，拜了个拜。By the way， 新年快乐，2020年一切好运。